我们刚刚讲到，你今天作为一个国家领导人，你应该什么？这个泰山崩于前而面不改色。就我刚刚讲的，普丁一段时间前一段时间一直强势振作，就他今天接受访问的时候，他居然发火了。普丁居然不但发火，他坐到头，而且他去敲桌子。 Напридумывали, что Россия хочет напасть на НАТО. Вы сбрендили совсем, что ли? Тупые вообще, как этот стол. Кто это придумал? Это чушь, понимаете? Бред собачий. 好，玉凤，是，这为什么讲这句话？因为北约现在硬起来了，美国现在也硬起来了，北约跟美国现在把很多武器源源不绝又送到乌克兰。之前不是讲吗？哈尔科夫逆转了，哈尔科夫被整个俄罗斯的军队用人海战术碾压，然后不断的攻击乌克兰，不断的撤退，就没有想到。 当北约的武器进来，美国的武器进来以后，整个战事完全翻转，然后呢，普丁就火大了，因为什么北约这样子？北约就想说，如果今天我不把你给挡下来，俄罗斯接下来你就会攻击北约，与其你未来要攻击北约，不如我先吓走围墙。结果普丁气死，他说谁想到俄罗斯会攻击北约？哎，他承认的哦，他以前都是模糊的哦，他现在直接讲，我俄罗斯什么时候说我要攻击北约了？你是白痴吗？你跟这个桌子一样吗？ 然后就开始敲桌子。对，现在来讲的话，为什么普丁他已经没有像以前脱掉上衣骑在这个马上面的一个雄风了？因为现在来讲步步紧逼啊，拜登要选举了，美国大选11月就要选举，他讲的这是什么东西？批准美国的武器在乌克兰边境使用，但是呢，我们不让你打哪里，打莫斯科或是克里姆林宫，代表什么意思？那其他地方你说打就打的吗？除了莫斯科跟克里姆林宫之外。 你爱打哪就打哪，爱打哪就打哪。所以呢，普丁来说的话，过去来讲，因为乌俄战争他很少接受访问，他把所有世界各国通讯社、主要中心社 AP， 然后还有这个法新社、日本共同社、德国新闻社全部叫来了。叫来之后呢，讲一讲。所以你说刚刚那个谈话。 不是自己关在办公室，刚刚那个谈话是跟路透社、美联社、法新社、日本共同社、韩联社、德国新闻社各个国家的媒体直接讲，我没有要打北约。对，他就站在大家的面前敲自己的头。他说：“你们的谁说俄罗斯要攻击北约的？完全是白，你跟这个桌子一样笨吗？敲完这头敲桌子，大家看傻眼了，说哇。” 这个是普丁大帝吗？怎么会有这么失态的情况？那为什么他会这么严肃？因为现在来讲的话，俄罗斯他说了，也考虑要部署同等级的高科技长程飞弹，什么意思？你美国把 ATACMS 部署在这里，什么意思？你想看乌克兰在这个地方，俄罗斯在你的上面，如果你过去的给我部署一个 Hammer 60公里，我还可以勉强接受。 你把 ATAMS 这个陆军战术飞弹什么意思？最少最少的等级，它有165公里，可以放集束弹的，它可以达到300公里，在加成的以外，还可以达到300公里以上。它代表什么意思？你只要把这些东西部署在这里之后，我俄罗斯不就是都在你的范围里面了？所以你把 ATACM， 你把风暴之焰，你把 HN， 把 ASM 这些东西，刚刚讲到，你是一层一层。 一层，刚刚讲到，像莫斯科、像克里姆林宫、像俄罗斯的重要的地点，都在这些飞弹的攻击范围内了。所以呢，拜登讲的这个东西不是搞的黑天鹅而已，这些都是我的攻击范围之内。你看暴风之影这个地方，一般版本300公里。 如果你把它的加长版本放进去是500公里，所以呢，什么意思？不打莫斯科，不打克里姆林宫，但其他的地方。 我爱打就打，所以这就是普丁为什么这次来讲的话，要在除了共同政治金色之前，非常非常的愤怒。而且现在的战场状况也真的逆转了。现在传出来消息是吧？俄罗斯有一个运兵车，14辆运兵车，瞬间在一瞬间全部被全歼，无一幸免。为什么无一幸免？也就是说，现在美国也就是北约的武器已经可以完全掌握到俄罗斯部队的动态。刚刚我们看到那14辆的运兵车不是在乌克兰的境内。 那是在俄罗斯的境内，你就算是在俄罗斯境内，我都可以看得到你，我都可以打得到你，而且我用恐怖的急速弹来对付你。对，在过去来讲的话，其实俄罗斯想要在哈尔科夫这边变成一个缓冲区，我把你占领过来之后，哈尔科夫是他第二大城市，占领之后，我不管怎么打，我就在你的境内打。可是现在北约的武器进来了，现在海马斯可以打到俄罗斯的境内之后，这些运兵车叫什么？源头打击，这14辆一个纵队才一出来而已，就被海马斯给打掉了。 他们还不知道自己的敌人在哪里，还没有上到战场，砰砰砰砰，14辆全部都打掉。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过去来讲的话，俄罗斯他一直用人海战术，我把我的士兵，不管是增援兵，不管是正规兵，不管是佣兵，我丢到战场里面，我至少往前一里也是一里吧，我至少可以吧。但现在来讲，海马斯来了，急速弹来了，代表什么意思？
你还没有到战场，你就结束了。那这个仗要怎么打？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普丁现在来讲这么严重、这么严重的一个抗议。然后其他的地方其实陆陆续续，现在来说的话，他把这些侦察机送上去之后呢，所有东西清清楚楚，包括他的炼油厂，包括这个最大雷达站，这要多少钱？这要$1亿呢！盖下来之后呢，只要找到之后，无人机打下去，根本无一幸免。好，所以提问。刚刚普丁那个态度真的非常失态吗？在全世界媒体面前，他其实要强调一件事情：我没有要打北约，也就是北约现在联军这个动作对他来讲已经造成这么大的压力了吗？你知道普丁心里所想就是说，我打乌克兰打了2年多了，其实都没有看到北约有什么样的反击动作。但是最近的情势产生了严重变化。你说北约现在是玩真的？对，是玩真的。首先，你想有两个国家加入了北约，不是吗？就是芬兰跟瑞典嘛。对。结果这两个国家哦，这个武器非常强大，马上直接驰援这个乌克兰。再加上什么？美国已经开了绿灯，就是 F-16 给这个泽伦斯基。所以你看，泽伦斯基这一次有到香格里拉会议哦，他也到这个今年6月中的时候要准备在瑞士召开这个和平会议哦。其实你看到瑞士也在做一个动作，瑞士你看到在他们的乡间的那个小路上面就起降那个所谓的战机啊。你说在公路飞机起降？对，为什么要做这个动作？瑞士不是中立国吗？他为什么要做这个动作？代表说瑞士已经有收到情报，有可能随时俄罗斯如果发动所谓的这个，比如说这个战术核弹或者是飞弹来攻击欧洲国家来讲的话，那一定先打机场啊。对，他们必须要赶快去做这个反应动作。所以现在来讲是风声鹤，各位不要小看这个事情。为什么呢？因为泽伦斯基已经拿到 F-16 将近85架到95架。各位想想看哦，他之前不是送飞行员去受训吗？对，基本上这些陆陆续续都要回来了，而且美国也开了绿灯，更何况瑞典加入之后呢，竟然提供给乌克兰两架的这个所谓的 ASC-890 的预警机哦。这个预警机很重要，因为它等于是空中的雷达站。什么叫空中雷达站？我们一般来讲的话，美国现在部署在乌克兰的都属于陆地上的雷达。陆地上的雷达有时候会有死角，什么死角？比如说因为山势的原因呢、啊，在里面来讲有一些无人机或者无人载具啊，俄罗斯派过来的可能无法抓到。现在呢，它在空中抓，空中抓的时候，它的作战半径呢基本上可以到达500公里。所以在500公里以内的，包含300公里到400公里，所有移动式的任何的武器机载措施，全部都可以侦察到。然后这时候呢，它又用了 Link-16。跟北约的所有国家来相结合，同时也结合到了这个泽伦斯基他们所要的那 F-16 里面也可以收到任何作战命令，直接把那些东西摧毁掉。所以现在普丁非常紧张的原因是什么东西？美国提供的东西要出手了，这个出手又可能会打入，而且授权打入到俄罗斯境内。对，那这时候他上一次不是说吗？你每次都来打我的后勤补给的东西，我要建立一个缓冲区。那结果缓冲区是建立在乌克兰境内，比如说哈尔科夫这些地方。但是现在美国他也给你开绿灯的，打到境内，你可以打到俄罗斯境内。那既然如果未来都能打到俄罗斯境内的话，这个战争已经准备要反转了。什么叫准备反转？因为你占我乌东没关系，我就让你整个俄罗斯境内全部搞趴搞烂，那看你怎么样。所以为什么现在啊，你看到泽伦斯基6月中他们在瑞士召开这个和平会议，到底在干嘛？其实就在谈论接下来作战手法以及后面的作战手法，对，甚至于后面的重建工作。为什么呢？北约在去年2023年的时候的这个立陶宛的高峰会议之后，已经有规划所谓的北约30万大军的登陆路线了。什么叫30万大军？假设如果真的要打地面战的话，美军要怎么去前进到波兰或乌克兰前进呢？他们设定了从荷兰登陆，然后坐火车经过德国，然后到波兰，然后送到前线。如果荷兰被破坏，我从意大利、从希腊、从土耳其，甚至从奥斯陆，就是挪威那个地方登陆。所以你看到北约这个图非常非常清楚，这等于是作战计划图啊。也就是说，它五个港口呢，准备是让美军能够来登陆的。那登陆之后，驰援到前线之后呢，准备干嘛？你干嘛派那么多部队来？是不是有可能要进行地面部队的一个接触？那地面部队接触，它当然是跟俄军接触嘛。这时候普丁心里非常非常焦虑，也是非常紧张。为什么呢？因为他相信可能中国、伊朗、北韩所提供的东西可能还是不够的。为什么这么讲？你知道吗？拜登其实也在用这一招。我用2年的时间，我消耗了你的俄罗斯的所有的战力之后，接下来准备要我出手了，准备。你说在等这个时间，准备要说哈了。那这个说哈来结果的话，要么你普丁赶快答应一些和谈条件，要么来讲的话赶快撤军，否则来讲的话，现在这场战争可能会有俄罗斯要去面对北约的整个强大的压力。而且马克龙居然在讲哦，你现在不是 F-16 已经进去了，下战场 F-16 的飞行员都已经在乌克兰都训练好了。他说他连幻象2000都要给乌克兰了。马克龙就是指标。
你看马克宏以前都是跟普丁来讲的话，就是卑躬屈膝的，对，常常跑去跟普丁在母亲面前被他这个所谓教诲。但现在来讲，连马克宏都站在拜登这边，然后说，哎，你们提供 F-16，我马上法国也提供幻象两千，为什么他们做？因为这个所谓的救人不落人后嘛，我今天来讲的话，他也知道这个战功，跟上车子，这个战功不能整个被美国拿走，我法国也要有一些战功出现，所以你看马克宏是最清楚的哦，因为他嗅到了那个气氛是不对的。李峰，是，我们看到现在在乌战场上面，整个俄罗斯的军队已经居然什么挺进哈尔科夫，而且还大量的军队不惜生命，不惜任何的代价，我就往前进攻。那这个时候，布林肯居然跑到了基辅，带了20亿。军援去了，因为你现在不去的话，乌克兰打不下去。对，可他放了一个绿灯，这个绿灯就跟你讲说，过去美国给了乌克兰武器是，你这些武器只能用在乌克兰境内，你不可以打到俄罗斯。可这次布林肯不是讲这样讲，他说我没有鼓励促成乌克兰在境外的打击行动，乌克兰自己决定如何进行这场战争，那不就开了绿灯吗？你就代表我给你的这些武器，我给你这些飞弹，你可以打到俄罗斯的本土了。对，现在来讲的话，乌俄战争来讲，对大家来说已经真的是打太久了。对俄罗斯、对乌克兰来讲，最后终于进入到了关键的决战时候了。所以呢，如果你布林肯再不赶快出手，美国再不赶快出手的话，你可能战争一瞬间就被结束了。所以呢，布林肯现在乌克兰压力很大，对，压力非常大，这已经到了真正的关键时刻。好，布林肯拿了20亿美元的一个军援，而且呢，他这个不是空口白话，他直接告诉你说，20亿美元的军援有些部分已经抵达了，其他的部分也在路上了。但这个更重要的一件事情是说，他对泽伦斯基讲了一件事情。以后开绿灯了，开绿灯了。以前我给你的这些东西，一定都有一部分被阉割了。比如说以前的长城飞弹，你不能够飞越超过你的境内，你打到俄罗斯，你打到那边怎么办呢？但这次来讲，他讲了一个重点了，我们没有鼓励或促成乌克兰在境外的打击行动，但最终乌克兰必须自己决定如何进行这场战争。代表什么意思？代表开绿灯了。这些东西以前阉割版的这个远距离式飞弹，现在都没有了，我们就直接给你原版的。你要怎么打？你要打出去，或者是你要直接威胁俄罗斯，你自己决定。但是呢，现在来说的话，掌握权在你手上。难怪说明到的，他这个话才刚刚落下。今天有导播我们看到一个画面，在克里米亚居然发生了一个大爆炸。今天俄罗斯在克里米亚一个重要基地被炸翻了。对，当这个东西绿灯一开之后呢，其实欧美的武器本来就都有，但决定之后呢，就直接开火了。这是克里米亚，克里米亚的一个军事基地呢，直接被精准打击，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呢，我现在有的东西要打你不打你，决定权在我。现在美国竟然开绿灯了，就是在克里米亚。对，克里米亚就直接几个军事基地直接被精准攻击，直接打下去了。所以呢，这个告诉大家一件事情。俄罗斯你要小心，因为克里米亚这个地方的话还有黑海舰队，如果我真的要打，我是打得到的。好，那为什么现在双方刚刚讲已经是在整个正面冲突已经完全绞杀在一起，现在最可怕的是如果美国再不出手，美国再不开绿灯，美国再不放手让乌克兰一搏，这个战争看起来对乌克兰非常的不利。因为现在刚刚讲已经调动五个旅的部队大幅的进军到哈尔科夫。导播我们看现在有人讲俄罗斯的炮火并不精准，他们现在来自北韩的炮火只有20%的一个精准率，可是我不重要，我根本不在乎精准或不精准，我大量的火炮不等于说是遍地开花。我们现在告诉大家一件事情，科普一下，哈尔科夫为什么这么重要？如果基辅就像台湾的台北一样，哈尔科夫就像是高雄，它有很多很多的军事设备。在这个东西来讲的话，乌俄战争来讲，乌东乌南很多的你的机器设备，你受伤送回哪里？哈尔科夫来修理。你的军援受伤之后呢？伤兵送到哈尔科夫，当这个地方在东北这个地方被打穿的话，那就完蛋了。那这一次来讲的话，为什么要往这个地方来打？因为上面呢，其实就是俄罗斯的边境贝尔格罗德，所以呢，其实他们也担心说，你打上来，我倒不如先打下去。现在来说，在这几个地方，沃尔科斯克这些地方呢，总共集结了五万多个士兵，俄罗斯的士兵，对，俄罗斯的士兵五万多个，然后呢，疯狂的打击。而且最令人害怕的一件事情是说，之前告诉大家说，哎，这边有很多的军事设备，壕沟战。但是感觉上好像长驱直入，是不是有仓府的问题？直接就攻进来。那攻进来之后呢？你看到很多的画面，我们很难想象，俄罗斯之前不是没有炮弹吗？之前不是说呢，我们现在有机台，但是没有东西可以打吗？所以很多的佣兵就逃走了。这一次来讲的话，在这个哈尔科夫来说，从白天打到黑夜，黑夜打到白天，有没有精准？不精准。
告诉你，我今天就是一个 overloading， 我今天就是用量来取胜，反正我就一直炸，一直炸，一直炸。那过去哈尔科夫，这是哈尔科夫的画面。对，哈尔科夫在过去来讲的话，俄乌战争打了三年，很多的地方顿内斯克都打得乱七八糟了，但是哈尔科夫还算是适宜居住的，他们比较少受到战火的攻击。但这一次的话，全面撤退，已经六千人全面撤退了，一边撤退一边打，你可以看到说，所以原来现在两边到最后的时刻已经没有耐心了，对，杀红眼了，已经杀红眼了。反正你在撤退的时候，你就看到后面的这个炮弹，棒棒棒棒，越来越近，越来越近。因为在这个地方来讲的话，非常的关键。它也是很多的一个交通运输钮。如果真的哈尔科夫被打穿的话，其实再往下去走的话，还有苏梅，还有这个其他的重要城市，可能乌克兰真的守不住了。好，董事长，干事长，现在美国的国会在压力之下也通过了所谓的一篮子法案，通过$600亿的这个法案。现在你看，布林肯带了$20亿，伴手礼跑到了基辅。可是你说那个非常关键的那句话是，他居然对乌克兰开绿灯了，而且这个开绿灯的时间是什么？刚好普丁在中国访问。目前的这个战况了啊，就是说，主要就是俄罗斯现在有一波最新的所谓的夏季攻势。那在所有乌克兰没有任何进攻准备，只有防卫的准备。你要知道，在平原作战里面哈，攻方的损失跟成本最大，所以攻方是最辛苦的一方。因此乌克兰不敢再发动任何的攻击，只做因为人不够了，只做防卫。不，防卫方比较容易，不比较容易建构防卫的这个它的整个的防卫线比较容易建立。它总共有900多公里的防线，它要在这建立。所以乌克兰已经开始大量的构建筑防御工事。它的防御工事建筑因为是平面作战嘛，所以它是一个环状型的环状多层次的防卫工事，目前在建构中。对，所以哈尔科夫这个地方现在有几个村庄。被攻下，有9个村庄被拿掉了。这两天又再拿回来了，哦，拿回来了，又拿回来了。所以他不断的在这边拉锯战中了啊。所以俄乌真的是处于一种绞杀战争。因为最近新的援军、新的火药、新的弹药来了，供应到了嘛，所以到位了以后，他开始乌克兰又开始又产生一些比较有效的攻势了。目前，所以我这样讲概念很简单，就是美国只希望这$610亿。你给我守到今年的挡住俄罗斯的夏季攻势，这样就够了。那明年的事情，明年有明年的计划。他们现在这个战场已经长期化了，已经长期化，长期化到已经不知道怎么样去来讨论到什么样的一个结果。因为很简单，一个结果就是说，因为俄罗斯希望要的两个地方嘛，一个是乌东嘛，一个克里米亚嘛，就是现况和平谈判嘛。那现况和平谈判就等于说泽连斯基投降嘛，对，因为他丢掉乌东嘛。那当然就是让在这个地方来讲的话，那这个事情来讲的话，在整个欧盟或北约部队不愿意同意这个事情，所以北约现在目前有新的发展，什么发展呢？就是说现在是这个有几个小国，立陶宛、爱沙尼亚，对，准备要派兵进入乌克兰支援。哎，你乱讲，那北约要派兵了，就是北约的部队，它等于是隶属北约，但是它因为北约每个国家，但现在北约的整个最作战的这个所谓的会议的讨论方式。已经不用表决的，已经共识决的话，所以共识决的话，你看匈牙利他的态度就是支持俄罗斯嘛，所以这波罗的海三小国就是反俄罗斯，就中东欧的国家态度是对俄罗斯，他们是很恐慌的嘛，所以就目前来讲的话，立陶宛的部队已经准备已经进场了，可他们的国家很小，他们全国只有2-3万地面部队嘛，他派个1-2万去的话，这国家大部分的这个守备就空虚了。另外一个更重要的国家是法国嘛。法国也准备派地面部队，或许已经派进去了，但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目的，什么目的呢？训练，他的部队进到战场是做实战的训练，因为他没有实战化的话，他打了半天，将来俄罗斯真打过来怎么办？不知道嘛。所以目前法国是非常积极的要准备，因为我的判断，他的外籍佣兵应该已经进到第一线去打仗了。法国外籍佣兵进去，外籍佣兵很强，他外籍佣兵大概有两万多人可以直接派进去，而且战力非常强的哦。所以那尤其法国有完整的独立的作战系统，从各种兵器的哈，陆海空各种兵器，包括太空等等都有啊。所以目前情况下，但是这里面有一个关键点是什么关键点呢？就是要等到万一11月份川普当选，川普提出什么条件呢？第一个，你每一个北约国家，你的 GDP 要，你军事 GDP 要变多少？变3%，3%。好，3%还有一个条件哦。你乌克兰的军事费用不准够列入你的会计账内，是另外编列特别预算，这个我来美军才愿意帮你忙。
就是不然美军就不打了。美军不是他不给你，美军不给你钱啊。因为美军现在拨的经费600多亿到了，不600多亿是拨给乌克兰，对不对？那乌克兰拿来干什么？拿来购买军火，对不对？那跟谁买？跟美国人买啊。所以这个就是这就是这个钱就是绕了一圈又回到美国军火商或美国军火工业的手中嘛。对，所以它看起来是一个援乌计划，其实是帮助他自己本身的军火的工业的兴盛嘛。对，那在这个同时，你不要忘记，就目前来统计哦，乌克兰本身现在自己制造的兵器啊、哦，它的这些部队制造兵占乌克兰本国的 GDP 3%。乌克兰已经发展出来他一套兵工系统出来了，对，所以我刚刚讲的好，这些都是零零星，但是关键是锁在哪里？就是今年的夏季攻势，夏季攻势能不能挡住？所以为什么今天普丁他要跑到这个跑到中国去？中国，他第一个要当选总统，第一个出访的国家叫中国，就是、跟习近平见面，19、17号两天，就是今明两天要见面。那见面谈什么东西？当然是要谈乌克兰，对，当然乌克兰。可是现在目前的情况你也知道，现在习近平非常紧张，因为习近平不愿意在这个时候里面去直接得罪了美欧嘛，对，因为得罪美欧的话，尤其是在金融方面，有可能会被 SWIFT 扫出来了，对，所以非常小心的处理，包括每笔的账款的处理，包括大银行都经过层层的过滤跟筛检，不愿意跟俄罗斯发生关系。那俄罗斯当然要把普京当然把习近平拖下水，所以这两天会发生什么新的情况，我觉得还在谈判。我不认为习近平会很乐意的去直接投入，会让美国美方或者欧方抓到把柄，说直接有援俄的情况。因此这个结论很简单，俄乌战场会摆明了会是一个长期化的一个拖死狗的战争。那这两天有一个非常奇怪的新闻，是泽伦斯基居然跑到菲律宾，而且跟菲律宾还非常的交好，而且他现在菲律宾还要有一些军事动作了。对，没错。那为什么泽伦斯基人在海外呢？寻求各式各样的各国的这个资助呢？因为前两个礼拜还记不记得，俄罗斯攻打哈尔科夫第二大城附近势如破竹，不是一直攻进去吗？就在这两天，泽伦斯基到了新加坡跟菲律宾的这两天，那么整个俄乌的战场有了惊天动地的大变动。怎么样？惊天动地大变动？乌克兰呢？那么直接在哈尔科夫的战场投入50,000兵力，直接砰，全部反攻。另外，在南部的克里米亚半岛呢，也是一样。那么这个相关的反攻值得我们效仿。为什么？我们现在不是有箭翔攻击自杀无人机吗？那么这一次呢，乌克兰用类似我们箭翔攻击自杀无人机，我们在箭翔攻击自杀无人机本来是要生产啊250具嘛，那么增加了以后呢，增加什么？诱饵无人机，也就是说它的弹头是没有这个 TNT 黄色炸药的，它就是要引诱。那么我们的箭翔无人机是要引诱老共的那个雷达打开嘛，然后呢，这一次乌克兰那么也用同样的方式，用比较中型的那个相关的这个攻击性的自杀无人机呢做诱饵，干什么呢？来到包括克里米亚半岛跟这个哈尔科夫边界，干嘛？引诱俄罗斯的相关的 S300 跟 S400 的雷达打开，然后呢锁定它以后要干嘛？因为它是诱饵，对不对？锁定一旦知道地点了以后呢，6分钟之内，那么海马斯火箭弹跟相关的飞弹立刻就打出来了，6分钟之内立刻歼灭他的 S300 跟 S400。那么乌克兰怕俄罗斯说谎说没这回事，所以还公布相关击中的2具 S400 的相关的影带给全世界看，就是这样。那等一下，他的 SAM 300、SAM 400、SAM 400不是号称全世界最好的防空武器，结果你被知道了以后，你完全没有任何防御力。对，那么整个关键也在于美国总统拜登点头，你可以攻击啊，因为你已经打到这个哈尔科夫的边界去了嘛，而且把俄罗斯打得落花流水，包括克里米亚半岛也是一样。克里米亚半岛现在的黑海舰队很多的大型的舰艇都不敢停靠在军港里面，都避开了，就因为那么这个来自于世界各国的武器呢源源不断来。好，那泽伦斯基为什么到那么多国家？因为有所获，他到西班牙又拿到30架的这个 F-16， 他到比利时又拿到了这个所谓的爱国者飞弹，然后呢包括他到这个等于说很多欧洲的国家，意大利也提供他防空飞弹。好，重点来了，那他到新加坡，尤其是特别到菲律宾去干嘛？在菲律宾干嘛？我到菲律宾你也看不懂，那去菲律宾干嘛？对啊，因为他对中国不爽。
现在美国跟北约已经开了绿灯，开了绿灯就是美国的武器、北约的武器，你不是只有在乌克兰可以使用，你可以打到俄罗斯的境内。这个绿灯一开了以后，不得了了。现在很多的武器、很多的飞弹，就把哪打到克里米亚，甚至间的别尔江斯克也打进去了。打进去以后，中国想完蛋了，因为为什么你打到俄罗斯，中国很完蛋？他说，因为现在俄罗斯最好的防空飞弹是什么？是萨姆300、萨姆400，他在周边有没有放萨姆400？都放了。结果，他面对现在北约的武器，面对美国的武器，不断的攻击，以前是攻击油库弹，现在直接攻击你的军事设施。结果在攻击这些军事设施的时候，这些萨姆四百完全没有任何功能。好了，刚刚大家讲到战争哦，是这种武器最好的验证场。就中国看完了乌俄战争之后，才发现自己被坑大了，被坑了。哎，冤大头，到底买了什么？我到底看了什么？为什么？因为最近呢，美国开绿灯之后，你会发现乌克兰频频的使用这种陆军战术导弹系统的攻击的地方很特别，不是想要收复失土，反而是往俄罗斯境内打。就往境内打之后，就会发现一个状况，俄罗斯境内理论上应该要有号称地表最强的这种防空系统，对。就萨姆四百 S 四百嘛，就各位，就你现在看到画面，哎说哎宇轩，你在放烟会啊，冲天炮吗？怎么会现场炸乱七八糟？不是，这是他们 S 四百萨姆四百的阵地。那你说这个当时到底发生什么状况？其实它的状况是这样哦，就是说。乌克兰呢很聪明，他先用这种呢无人机呢到处侦察，到处侦察，侦察之后呢，他会看到一个画面，哦，我知道这是你 S 四百的阵地哦，而且阵地里面有三座 S 四百哦，就还发现说，好，我确定之后再用我的陆军战术导弹系统攻击。那理论上，宝杰哥，陆军战术导弹系统，请问一下是什么了不起的系统吗？不是那美国最烂的是吧？熊基本的青菜爬娘，就没想打过去之后，来一发、两发、三发、四发、五发、六发，有 S 四百五欢迎哦，哎，机构也崩哦，有反应哦，结果没想到这六发有没有打中？没有吗？完全都没有，一发都没有，一发都没中。难怪最近有条新闻说，现在在克里米亚这些地方，乌克兰想打哪里就打哪里，现在整个俄军惶惶不安了。对面防空系统失灵嘛，所以你看到就变成这个啊？为什么你知道？会爆炸的那样吗？因为他美国他用陆军战术系统，他用的是极速弹，所以他等于是一发爆炸之后，哔叭叭哔叭哔叭，遍地开花，就包括雷达系统全部都毁掉。而且他们讲啊，这个萨姆系统除了说没有什么作用之外，它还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哎，宝林哥，他怎么会把三台萨姆系统绑在一起啊？这不能这样摆的嘛？不能嘛？你防空系统通常是八座一组，然后八座是不是分布在各个山头？你知道为什么吗？它射击才不会有死角啊，它才一个完整没拦截啊。然后他们乌克兰就在笑啊，说啊，你坑刚刚呢，叫我不打，我不打，我都觉得我对不起你了，我心都很痒了。所以你就知道他们现在除了神话破灭之外，最主要问题是什么？要进攻克里米亚了。因为以前大家说，不对，如果这样，难怪中国会紧张。中国现在最好的防空飞弹就是萨姆四百。如果你连这个 ATACM 你都挡不了的话，那美国不就长驱直入了吗？对嘛，所以他等于说我买了一堆废铁，竟然摆在沿岸这边，那我有什么用？而且你知道吗？现在我所谓俄罗斯哦，他们最担忧的反而是哦，所谓克里米亚这个地方，因为以前克里米亚这个地方叫做什么不成的航空母舰，哇，这俄罗斯觉得这我的资产，为什么我可以从这边发动我的飞行器，有空优，我还有黑海基地做黑海舰队坐镇，然后呢，包括我的陆军后援补给。只要我克里米亚在这边，我就可以把你乌克兰的军队不断的往北逼，不断的往北逼。结果他们忽略掉一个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啊，你防空没有用怎么办？没有防空。对对对，他们现在发现一个大问题，不对啊！这个包括乌克兰的什么飞弹、导弹、战术系统，还有无人机、自杀无人机。弄来，所以变的是反而是什么？以前是后勤补给的要剩，现在乌克兰学聪明了嘛？我根本不用跟你啰嗦那么多，我把全部的火力往克里米亚打，这时候会产生一个状况。原本它是不是你的航空母舰？它是你的资产，对，你还可以靠它呢进行我们讲的港口的运补。结果它现在变成你的负债了嘛？为什么，宝德哥？克里米亚是一个观光大镇啊，那观光大镇它变成是烽火连天的时候，它请问一下，它还赚得了钱吗？没有了，赚不了钱吗？那战术想定它的作用，请问一下，黑海舰队是不是整天三天两头就被我们的自杀无人潜艇、自杀无人艇，然后自杀无人飞这个无人机飞弹打得乱七八糟，那后勤补给也断掉，现在乌克兰频频的往这边做轰炸，那你说，请问一下，这个克里米亚变成是什么？就变饥饿了，为什么？我已经没有办法发挥它战术的作用，它也没有办法有经济上，而且现在更可怕的是，你 F16 也进去了耶！你现在有飞弹，你现在有 F16， 而且我没想到，我本来有说开绿灯，嘴巴说说的，开绿灯是玩真的，而且在这一次的跟着香格里拉会议的时候，美国的国防部长还特别警告中国，你不可以再去支援俄罗斯，否则
你要付出代价的。对，保利哥，为什么我们讲说这是开绿灯是完整？你想说宇轩他到底打俄罗斯本土，对收复乌克兰有什么样的帮助？有，大有帮助。为什么？因为跟 F-16 其实至关重要。以前呢，乌克兰呢打俄罗斯打的是什么？油槽啦、交通干道啊，包括一些储藏的地方啊。你说，哎，奇怪，那现在为什么改变标的？保利哥，你知道最近他们流行打什么吗？专挑萨姆斯白打，就把你的对空火力、防空设备、雷达站通通打掉，包括他们讲萨姆斯白号称是全世界最好的防卫盾，你的盾都没了。哎，现在也是啊，现在是全世界最好的靶机啊，就靶机、靶船、靶舰，就都专门来当靶打用。为什么我们这样讲？因为最近俄罗斯困扰到自己了，包括他们有一个很特别的叫做国之重器，就哦，我们国家最强的超级卫星、超级雷达哦，各位还要加一个超级两个字哦，叫做沃罗涅日 DN， 就没想到连这个我们讲的超级雷达也都被打掉了。现在乌克兰专挑雷达打，专挑防空设备打，为什么？他们在替 F-16 未来的布局清理战场，扫除干净嘛。我把你扫除障碍，哎，你这些可以有对抗能耐的，我全部都把它扫除之后，请问一下，未来 F-16 来之后变成什么？如入无人之境，保利哥，你再来干嘛吗？来干嘛？来压制对方的，比如说苏凯35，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苏凯35最近一直投递一种叫做滑翔炸弹的东西，那已经把这种俄罗斯所到之处，因为他也找不到人嘛，他就给你炸乱炸，乱炸，这威力惊人，整个炸下去之后夷为平地，甚至凹一个凹洞。所以他们透过我们讲 F-16 只要有办法进入这个战场之后，比如说他的空对空，因为大家知道 F-16 最强是什么？他的对空搏斗，甚至不你要他进行 dogfight 他也没问题。所以呢，他比如说他装载了一个叫做 AIN-120 的这个东西，就是瞄准着你的轰炸设备而来，而只要把这个障碍给全面扫除，让 F-16 可以自霸在乌俄战场领空之后，未来乌克兰的士兵就可以节节推进。在没有任何阻碍的状况下呢，收复他们的失土。好，吴总，你之前就讲过，离美国总统大选越近，现在俄罗斯的这个战场上的压力就会越重。现在看起来，我的绿灯都开了。之前美国要求啊，我给你的任何武器你不可以打进俄罗斯的境内，现在已经让你打进去，打进去。你刚刚讲克里米亚现在已经变成了目标，今天也打到比尔江斯克。现在对整个战局来讲，对俄罗斯，而且他今天特别警告中国，不可以再提供任何武器给俄罗斯了。瑞典已经提供了两架这空中预警机。那过去的欧盟整个在北约大概有10架，就是美军提供的空中预警机。对啊，那可是都没有进入乌克兰上空，都在边界，就其他的国家，像罗马尼亚这其他国家飞，然后呢？跟一些 RC-135 等等，跟包括这个星链提供了一个整个的一个情报网，对不对？可是但是它还是因为乌克兰面积很大，对。那当这两架瑞典的空中预警机进到乌克兰的战场上的情况之下，这个就会改变很多了。它就可以直接可以控制得到的所谓的俄罗斯本国跟白俄罗斯本身的空军的，包括他防空的情报。这边像我们最重要的报捷，现在乌克兰进行大反攻，而大反攻最大亮点是，现在乌克兰从上到下，从里到外，已经完全都是北约装备。而这次北约装备彻底的对抗俄式装备的时候，才发现俄式装备完全没有任何抵挡的能力。而这个时候，中国非常的尴尬，怎么尴尬呢？他们才刚刚花了900亿元买了6套的萨姆400，可没想到在最近的战场上面，萨姆斯百完全被摧毁了。当萨姆斯百碰到了海马斯火箭弹的时候，完全没有抵抗的能力。甚至你不要海马斯直接击中萨姆斯百，连在旁边爆炸的震波都会摧毁萨姆斯百。所以就看到现在这个世界，刚刚讲的已经变成两个世界，已经以美国北约为主的一个世界，一个以中国跟俄罗斯为主的一个世界。就在这个军事对抗的时候，非常清楚俄式装备已经明显的坠入下风。而且我们看到现在乌克兰进行了绝地大反攻，大反攻刚刚讲的，现在真的已经一寸土地一寸土地，一个村庄一个村庄都已经进到了乌克兰的掌握之下。好，我们今天请到了编队当首位的财经专家黄泽松，你好。大家好。好，这是美岛电视报的吴子祥。大家好。好，第三位是时事评论张宇轩。大家好。好，第四位是资深媒体姚慧珍。大家好。好，第五位资深媒体人赛虎子。大家好。好，第六位是资深的社会记者吕一峰。大家好。好，走，刚刚讲的，现在乌克兰进行大反攻，大反攻我们刚刚讲的，以前的乌克兰的装备还是杂牌军，有的时候是俄式装备，有的时候是美式装备，然后呢混混杂杂的，就没想到这次一反攻以后，
从上到下，从里到外，单兵所有的装备，包括我的坦克，全部都是什么挑战者二号啦、豹二啦、海马斯啦，全部都是美式装备、北约装备。对，可怕在于说，当这个北约的装备一出来了以后，俄式装备完全不是对手。所以看到，虽然没有到摧枯拉朽，可是真的是一个村庄一个村庄，一个地点一个地点的。都被乌克兰夺回去了，而且目前乌克兰全线在往前推进的这个过程里面，用这个欧洲跟美国的这个装备打的俄罗斯装备根本是完全抬不起头啊！那到6月12号是俄罗斯的国庆日，这一天照理说了，应该普丁要出来讲啊，就没想到他现在只能够呼吁什么，大家要团结啊，因为没有摸包啊嘛，因为前线一直不断的溃败啊，现在整个俄罗斯是已经处在一个艰困的时刻嘛。这么骄傲的普丁，对，他居然承认俄罗斯现在是艰困时刻。为什么他艰困？我们先来从地图来看。第一个，我们之前不是讲吗？目前乌克兰是四面推进，一个在乌东巴赫姆特这个地方往前推进，另外在乌南这个扎波罗这边往前推进，在乌东跟乌南，我们前几天讲四个村庄，现在已经夺为七个村庄。好，再来就是说，中间这一条路来说的话，要往这个马利波打过去这条路，对，目前为止已经往前又推进了大概1.5公里左右的这个速度，所以这目前持续的在往前快速的这个推进。那你更不用讲，在比尔哥罗德之间，叛军一直不断的骚扰你的一个状况啊。那另外一个还有包括目前为止，在这个目前为止，在这个赫尔松这个地方，水慢慢退去，这个部分岛也要开始进行这个反攻啊。所以目前是全线的在对俄罗斯行一个施压。哎，对，是这种。你以前讲，哎，现在乌东他们已经经营非常久了，已经对抗非常久了，所以俄罗斯在这边，它不是一道防线，对，它是一层一层一层的防线，就这一层一层的防线。抵挡不了乌克兰，目前完全没有办法。你看这个，目前泽伦斯基讲得非常清楚，我们现在要再前进，这很重要。为什么？因为现在目前为止，乌克兰要把握现在最好的反攻的黄金时间。我说为什么是黄金时间？宝杰娜，现在外在因素来说的话，俄罗斯、欧洲都是很怕什么？油价大涨，天然气大涨，最近大跌啊，所以现在欧洲人有恃无恐，我可以全力帮你，因为我再打下去，欸，油价不会上涨。对欧洲来讲，他已经不怕这个困扰，没有能源问题了。对，所以你看乌克兰现在讲越来越大声，乌军反攻的最终目标是要夺回所有的乌克兰土地，包括克里米亚。克里米亚都要拿回去，对，所以都要讲。那普丁怎么办？没办法，所以普丁只能说我们大家团结吧。难怪是艰困时刻。对，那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俄罗斯的叛逃军官都说，我们目前整体的士气非常非常的低落。为什么非常低落？我跟大家讲，为什么？因为你目前为止，你俄罗斯的装备 T80M 的这个坦克啦 ，T90 坦克，宝姐面对到豹二啦、挑战者二，完全不是对手。所以他们现在，哎，操作明明就是我们最顶尖的武器啊，被你打好玩的。另外是什么？我们这个俄罗斯非常引以为傲的萨姆400哦，萨姆400的话，哎，中国这一次也是很仔细在看你萨姆400到底表现怎么样啊？因为中国之前呢下了这个900亿台币的这个订单，900亿一套萨姆400，折合中国买是啊，买了5亿美金左右的一个状况，就没。哎，他们这几天看到一个画面，完全傻眼。这个萨姆400不但拦不到你海马斯打出来的飞弹不说，你知道，还被因为已经在旁边先爆炸之后，就这一台萨姆400被旁边的这个爆炸震波波及之后，整个垮掉了，整个坏掉，坏掉就把钱让。为什么傻眼嘛？那一颗海马斯的飞弹只有500万美金，啊，你这几台爱国也。就500万美金就把你5亿干掉了，所以那对中国来说，对俄罗斯来说，俄罗斯这一为什么普丁真的很尴尬？我最好的精锐武器全部在乌东战场被乌南战场被打的完全是莫名转倒灰。那对中国来说，哎，我未来的我买的这个萨姆斯没有用啊。那对俄罗斯来说，我挡不了海马斯，我未来的武器该怎么卖？所以现在真的是愁眉苦脸的一个局面。好，另外就是俄罗斯在刚开战的时候讲，哎，我们取得很好的战果，我们做了很多大外宣。现在乌克兰的豹二坦克被我们一个一个给摧毁，结果。第一个讲豹二坦克那是假的，那根本就是一个耕耘机。第二个更夸张是，的确豹二坦克出现了问题，对，可是很夸张，我们看到了俄罗斯的武器都被开罐，对，整个坦克被炸开，对，结果豹二坦克被炸，有被炸，是，就只有履带坏掉。对，所以呢，事实上现在整个俄罗斯的装备经过这一场这个战争之后，终于被证明说完全是这个看中看不中用。好，所以乌克兰越讲越大声说。我们已经收复了7个定居地，对，掌挥的领土到了90平方公里了。那我们就讲，事实上原本在巴赫姆特，前一阵子俄罗斯在说，哎，我们已经全面控制了，就没想到现在又开始乌克兰往前推进。你看绿色的蓝色的部分，就是目前为止
乌克兰重新夺回了这个部分，包括在巴赫姆特啦，在阿夫迪阿夫迪夫卡啦，包括说马林卡这几个村庄，完全都开始打下来。对，所以我们讲，事实上目前乌克兰副国防部长讲得非常清楚，我们这几天收复了7个这个定居地，掌握的面积来到了这个90平方公里左右。另外一个，这个乌克兰在这个东部司令的这个发言人就是说，我们开始持续对巴赫姆特的这个侧翼发动攻击，并把俄罗斯军队击退达700米左右。所以我就讲，现在乌东战场上面来说的话，三面开花，就目前为止，俄罗斯完全扛不住，对，开始在往后退。那不是只有在乌南战场，不是在乌东战场啊。我们讲乌南战场也是一样啊。这乌南战场就是顿内茨克这个地方，我们讲下面就是马利波。所以目前为止来说，乌克兰想要往下贯穿到马利波，所以他们有三面的这个蓝色的旗子，就是三面的这个进攻的这个状况，有四面进攻，一个在舍甫琴科，一个叫新马约西克这个地方，还有新顿内茨克，还有另外一个主力部队是沿着河谷往下前进，所以现在等于是你看四面，目前为止。乌克兰是完全四面在往前推进，我不是说他往前推进，他这是第35海军陆战队，他们现在开始往前推进，所以呢，乌东战场俄罗斯已经输了，在乌南战场顿内茨克这边也是全面在往后撤退的一个过程、啊、而且你看，他们现在一个村庄一个拿出来村庄，你看他们的装备，你看他们的士气很可怕耶。对，没错，这是什么？他们在收复的这个村庄里面开始，你看摆上乌克兰的国旗，另外就拍说，我们现在真的来到这个地方巡查，而且确定说这个地方为我们所重新拿下来，这就是目前乌克兰在做的一个动作。好，那现在大家最关心是，你从顿涅茨克这样一路下去，对，会切到马利波吗？是，如果切到马利波，整个乌军不就被一切为二了吗？我们刚才不是讲吗？在下面呢，在顿涅茨克这个地方有四面往下打，对，所以现在真正的主力部队在这个地方，乌克兰军队沿着这个河谷，这边有一条河，他们沿着河谷往南快速的贯穿。你看，目前为止来说，我看这是在目前为止在上面一个村庄叫大诺沃西尔卡这个地方来说的话，你看俄罗斯的这个军队呢，完全都被开罐，被完全击败的一个状况。对，俄罗斯的军队完全在往后撤退的这个状况。那这个是什么？这是乌克兰的这个军队，他们这个放的一个画面是，他们用这个乌克兰的坦克向俄罗斯阵地发射了125毫米的这个高炮弹的这个状况。所以你看，现在所有的画面都是目前为止乌克兰的军队在往前推进，甚至你看，在这个斯托罗洛夫的这个村庄里面，有很多俄罗斯军队在投降的这个画面。对，所以目前为止来说，乌克兰是快速的往这个河谷的方向往前推进。那你知道吗？这时候俄罗斯要干什么事情吗？因为有河的地方就有水坝，所以他们又炸水坝了，准备要再炸水坝。为什么要再炸水坝？你看，我们刚才讲到这个河谷就是这一条河，对，这条河来说的话，就莫尼卡亚雷的河流，这一条河流，他们往南推进。往南推进的时候，你看，目前为止，我们讲上面几个黄色的部分都已经被乌克兰所重新光复回来。这个水坝就在这个地方，这个水坝在这个地方的时候，俄罗斯现在准备了，我要准备把它完全摧毁。这条河流是莫克里亚利河的这个河流，我在这个上游水坝把它炸开，炸掉之后就准备让你这样水淹下去之后，你的军队就会比较慢来。而且他刚刚不是讲吗？我现在不是把乌东、乌南地区我要夺回来，我现在连克里米亚我都要夺回来。我要夺回克里米亚，我就要在黑海进攻。之前董事长一再强调的，他会主要在攻击黑海舰队。真的打黑海舰队了？没有错，目前为止来说，乌克兰我可以跟大家稍微解释一下，乌克兰在乌南战场来说的话没有问题，他目前地面是占优势，空优来说的话要等联军的 F16 他就可以掌握。另外一个是什么？我要把海面也把它清空，所以目前为止来说，他开始在突击什么黑海舰队，他开始往黑海里面的这个很多，包括说俄罗斯的舰队开始攻击。你看，这是黑海的这个6艘这个乌克兰的航行的高速航行的无人舰艇，他开始在袭击。目前为止来说，俄罗斯的巡查侦察舰各方面的这个舰，目的在为什么呢？他们准备把这个水域呢，也把俄罗斯的舰完全清空之后，我控制了水域，控制了空域之后呢，目前为止我就可以开。你说这是俄罗斯的战舰，对，被乌克兰的无人战舰给炸击毁了。对，所以你知道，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海空海陆军来说的话，乌克兰完全占尽优势，现在真的对俄罗斯来说是处在非常不利的一个局面。好，玉凤，我跟你讲，武帝以前是大帝耶，他是沙皇耶，他多么样的骄傲，在这场战争的时候，他也是在宣传说我们可以碾压这个世界。可没想他现在讲，这是我们的艰难时刻。对，除了讲艰难时刻，他身体也表现出来，这是普丁跟这个所谓的一少一股两人同时出现。你有没有注意，普丁从头到尾就不看少一股，而且什么？我就背对着你，
我正眼都不看着你。对，其实这个案子一发生的时候，大家问人说呢，其实俄罗斯来打乌克兰应该是得地两光，应该三个月最多六个月就把乌克兰给弄起来了。现在打了15个月还打不完，而且呢叫输了。对，而且是节节败退。所以呢，他绍伊古两个人以前呢巴迪巴迪，以前呢站出来的时候呢，那感觉好像就是你自己的心腹，自己的核心。对，这个画面是在哪里？我们跟大家讲，因为现在呢，其实兵员已经不够了，而且甚至已经开始有人在叛逃的情况之下呢，他到了医院，然后到医院的时候跟谁座谈？跟很多受伤的士兵座谈，告诉他们说，跟伤兵座谈，跟告诉他们说，你们要再回来哈，我们授予你荣誉奖章，我们给你加薪，要希望他们可以来再重新回到战场上面。那这个东西在受戒的过程当中呢，你可以看到看一眼绍伊古，然后呢转身背对他。其实大家从头到尾背对他，对，你看绍伊古的表情多么尴尬。对，表示说其实西方有这些行为的肢体学的专家来看，他说其实两个应该已经很久没有讲话了。好，那另外就这样。其实你在所有的战事里面，你发现这个战事开始反转，开始出现不利状况，你就看有一个部队出来了，督战队。对，督战队什么？你开始有部队要撤退，你部队要逃亡。我们讲，就像以前中国的大刀队一样，我就把你宰了。现在这个画面就出来了，现在真的出现了俄罗斯的士兵想要逃亡。当这个俄罗斯士兵逃亡的时候，督战队就出来了。好，我们先来讲，其实之前战况不好的时候，普丁就讲过一句话，我们一寸土地都不会让。那时候西方媒体还笑说，你们现在已经节节败退了怎么办呢？普丁说他们有自己的办法，没想到这办法竟然是自己人杀自己人的督战队啊。这是一个战斗的话，有7名的俄罗斯士兵呢发现前面打不赢乌克兰的一个装甲坦克，往后逃的情况之下，从树林里面跑出来3个人。你看，然后一开始这7个人其实想要撤退的，对。但是树林上方的树林跑出3个人，这3个人是直接拿着长枪，拿着机枪来扫射。扫射的过程当中，大家就说：“哎，奇怪，乌克兰不是在后方吗？怎么有？”其实你把它放大来看，这个是俄罗斯他们自己的人，都是俄罗斯人。所以他们现在等于说，你在战线的后面的第一排呢，其实他们有一个督战队，督战队呢就是拿着枪的，只要你敢逃离战场，只要你敢往后退，没有第二句话，就直接给被打死。这画面其实令人很震惊，为什么呢？7名的俄罗斯士兵就这样的画面一个一个倒下去。对，这个东西来讲是第一次有影像曝光，原来之前普丁讲的一寸都不让是真的，而且督战队来打击自己的俄罗斯的一个士兵，杀自己人的话，情况这个东西其实对他们的士气来讲打击非常的大。好，那另外现在在逃亡的只有俄罗斯的士兵吗？没有。现在在俄罗斯的边界也出现了大逃亡潮。我们今天讲到，在比尔哥罗德这个本来非常重要的俄乌之间的一个边境，俄罗斯乌克兰所控制，就没想我刚刚讲，之前不是讲在比尔哥罗德很多的城镇出现大爆炸吗？大爆炸的时候，俄罗斯的政府、俄罗斯的军队竟然没有办法保护他们，在没有办法保护他们的状况下，这些你看没有？这些人就在比尔哥罗德，这些人扶老携幼的全部要跑了。我们先来讲贝尔格罗德，它的重要的一个位置。贝尔格罗德也没有什么好讲的，它就是在俄罗斯自己的境内。所以呢，当初打仗的时候呢，其实这些人他们很多的亲戚朋友就在乌克兰，所以呢，他们是往来很频繁的一个情况。现在来讲的话，现在包括自由军团，包括其他的一个反抗军团已经进到里面的话，俄罗斯也说了，他们可以瞬间的把这清扯，但是没有把他们给扫荡。现在来讲的话，贝尔格罗德他们的一些国防的大楼，甚至呢这些大楼都被炸到的情况之下的话，他们就想要逃走。可是他们说，现在俄罗斯撤退他们的方式，给你们一组假电话。因为这组电话呢，假电话原本有时候你打电话过去的时候，他是要告诉你说你到哪个地方，然后呢有这个火车或是另外一个地方接应，有这个地方来接应把你接去。可是打这个电话进去的时候，他们说空话，对，空号接不通的，所以他们现在就一直来抱怨说他们被俄罗斯骗了。对，他们说现在来讲，我们就在俄罗斯的境内里面。贝尔格罗德说，那我们现在要逃去哪里？我们已经无处可逃了。他们现在就是两个方向，一个就在这边等死，另外一个就看看说到底什么时候会被打过来。好，董事长。之前俄罗斯的武器曾经被吹上天，而且中间有一个最厉害的武器叫做SAM-4，当时还被誉为说是全世界最好的防御的武器，而且这个SAM-4可以抵御任何飞弹的攻击。可没有想到，这次在俄乌战场上使用了以后，太可怕了，它完全挡不了。第一个，你挡不了无人机；第二个，你连海马式火箭弹在你的旁边爆炸，你都不知道。不，现在这一次的乌克兰的这个装备啊。用到北约装备以后，它有一个特性，它特性是什么东西？就是它有好几层的空中的情报跟搜索的这个侦察的能力。对，那这个能力是目前俄罗斯不具备的，
因为俄罗斯的整个间谍卫星目前我记得我的印象中好像只有5到5具间谍卫星，对，他还要跟中国借嘛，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你就知道他有卫星，然后有侦察机，有无人机，然后再加上海马式的雷达，对，然后这个整个搜索系统是非常完，它是整个数据链很非常完整的嘛。那当你现在看到一个只是一个单个的一个防空飞弹的话，那个它有什么意义？当你防空飞弹一打开的时候，是不是会变怎么样？你被暴露你的目标了，你的电波，你的无线电波马上就被人家锁定了嘛？对，在锁定的情况之下，那一定没有问题了，一定被干掉了嘛？所以这个已经没有什么好争论的。也就是说，在科技在这部分完全是已经是它属下风了。对，我要讲另外一个，它不单是海马式哦，它包括连 M777 榴弹炮，对，那榴弹炮的精准度都是能够射后。马上快速射击，快速转移阵地了。对，为什么？他不要再去调整炮位了，你知道吗？方位什么都不要看了，就是他就是 GPS 一锁定，对，立刻就开始射击。然后呢，他的这个射击的快速移动能力已经超强，而且他那个雷达锁定能力也比过去的一般的传统的这个所谓的俄罗斯的这些防炮的力量，对，要精准的非常非常多的，所以这完全是不同世代的。所以我们讲，点线面，你俄罗斯再怎么强，点你可能是世界第一，对，你打到了线，打到了面，就不是北约的对手了。对，所以说为什么他这个乌克兰这次啊，而且乌克兰现在还做了一个新的处理了。他们除了这个以外，这个跟着北约联手以外，另外还有一个就是 Starlink， 他们跟 Starlink 完全连结，因为跟 Starlink 连结的情况之下，换言之讲，他就不要依靠美军的，当然也是美军啊，对，就也是美军的军规的 Starlink 讯号，那个 Starlink 就比原来的它的高空的那种间谍卫星的话，弹性更大，所以你说弹性更大，然后跟无人机连结，对，对不对？所以它那个锁定跟轰炸力量是不是更强了？而且它现在已经到什么程度？我刚刚讲的，已经不是在讲海马式了。就光榴弹炮本身，拐拐拐，对，拐拐拐的榴弹炮本身的这个射击的炮弹，所谓的带有这种飞行能力的炮弹，制导能力的炮弹，都已经比以前要增加了很多。所以这两相之下的这个精准比例啊，完全差很多。最终不是萨姆四百对抗了海马式，是两个不同的规格的战争，不一样，因为它这个整个事情变成一个整个北约把这个整个乌克兰战场搞得变成立体化了。所以目前来讲的话，俄罗斯只有靠量来取胜。对，在大量的兵力、跟大量的火力、跟过饱和的大量的攻击，来用整个全面性的覆盖，这个是俄罗斯老套，对，现在还是用这一套，还是用这样。所以你看乌克兰的作战方式，它分成好几个战场，它现在整个突破点，目前公布的是4到5个突破点，对不对？但真正是总共，它这个叫做火力侦察。他一进去的时候，对，进去他是带着一个很强的兵力去做侦察，那我们所以他是现在是尖兵阶段而已。对，然后开始如果成功的话，发现这个是他的软弱的地方的话，他后面的军团就进来了，就有大兵力的透，有预备队会丢下来嘛，就会有突破的可能性。所以他现在目前是整个的兵力，这整个战线目前啊800多公里，他800多公里是很大很长一个战线啊。你要怎么样的这个大覆盖的地方，你就是变成你的空中的雷达的侦察能力变得非常重要。对，所以这个部分完全是北约提供了乌克兰整个空中侦察能力。所以他现在在什么阶段？大家都不要误会，目前不是在进攻，他还在一边侦察，一边在攻击。对，大家在找到他那个弱点的地方的时候，他就开始做一个大量的突破。所以目前还在这个阶段，最真到底打哪里，最后决定是哪一个作战点，目前其实还是不明确的。走，这两天国际最大的新闻当然是俄罗斯的音乐厅遭受到了恐怖攻击，而且死亡人数已经高达90几个人了。现在整个俄罗斯全国群情沸腾，但不止如此，现在俄罗斯现在干嘛？要把所有的责任都丢到乌克兰，甚至连俄罗斯他有共青团，俄罗斯的共青团说，我们非要整个的打败乌克兰，要歼灭乌克兰。话越讲越凶，那只有嘴巴讲吗？没有，
现在俄乌的战事真的开始升温了。对，你炸我的水坝，我炸你的黑海舰队。宝姐，实际上这个发生在莫斯科附近的这个歌剧院的惨案来说啊，俄罗斯官方要把它导成就是跟乌克兰有关，所以现在他们这几天来说啊，整个民族情绪啊完全被挑动起来。他们不管外面怎么讲，反正普丁或是俄罗斯定调说是跟乌克兰有关的时候，他们就原本开始压起来了。你说他们现在把矛头全部指向乌克兰了？对，那些海外都说不是 ISIS， 哎，不是乌克兰，乌克兰是 ISIS， 但是目前为止俄罗斯的气氛是这样。所以你看这几天的时候，克里姆林宫的发言人的佩斯科夫他就直接讲了，他就说我们正处于战争状态。他说没有错，一开始是这个特别军事行动，可是这个集团开始成型，也就是西方集体涉入在乌克兰这一边，对我们来讲就变成是一场战争。所以就是说他把这个调性呢，从特别军事行动嘛，把它拉升起来是战争。因为为什么？因为有恐怖攻击这个事件来了嘛，他就这样子的时候趁机挑动俄罗斯的民族情绪。那战争状态跟特别军事行动有不一样吗？当然不一样，战争状态说你死我活的这个状况。所以现在呢，宝杰上这几天的时间，他现在是你死我活。对，这几天的时间点来说啊，俄罗斯加大了对乌克兰的攻击。你看这几天的时候，你看他一口气发了这个150枚左右的飞弹和无人机，所有的空袭所谓乌克兰的非常多城市，对，甚至我们就讲嘛，在俄罗斯的中部扎波罗热区，这个欧洲最大的这个水力发电站就被他击中。所以现在整个扎波罗热这个地带来说的话，目前为止，宝杰到现在为止哦，他们有很多是地方是停电，你看就看到这个画面，他就直接击中这个水坝，他们这个很空中都出现很过光点，那样咻咻咻就直接击中水坝。他们就说现在连这个所谓泽连斯基都说，哎，他们居然就发动攻击打水坝，攻击水坝，那甚至他们还攻击这个基辅，他是真的把水坝给炸了。对，那攻击基辅嘛，那攻击基辅的时候，你看很多地方都是晚上夜晚的时候，这个火光四射，然后这个他们去看这个发生爆炸的这个地方，就把他们去看哦。他们是发现什么？这个碎片残骸是匕首飞弹的这个碎片残骸，就直接用匕首飞弹攻击你哦。所以现在是用的，可能用更极端的无人机跟匕首飞弹，就直接打来打去这样一个状况。而且现在打到什么程度？他们打到了波兰边界。对，好，那现在俄罗斯攻击你，那当然乌克兰不是省油的，乌克兰也攻击你。所以现在乌克兰呢，就开始，我们就讲嘛，他现在开始，俄罗斯境内的很多炼油厂啊、重工厂啊、重工业厂、啊，全部都被炸。所以现在双方呢在炸来炸去，你炸我的发电站，我也炸你，是不是？包括在俄罗斯南部的这个罗斯托夫州的这个电厂，我也把你炸断。所以现在双方呢，宝杰上，过去大家都很克制，我不要攻你的电厂，我不要攻你的炼油厂，我也不要炸你的水力发电站。现在双方是开始在互炸这个部分，是无限战争了。对，所以这个是宝杰，这炸下去来说的话，恐怕会有越来越多。我可能民众没有直接因为这样而死，但是我有可能会因为缺电怎样的，可能会造成更大的伤亡。所以现在宝杰双方真的已经慢慢的杀红眼的这个状况了啦。而且现在没有想到，俄罗斯的黑海舰队对已经快要被歼灭了。对，我们就讲嘛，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的话，他们这个乌克兰在进行一个叫做去军事化，就是把你的俄罗斯的这个所谓的他们的黑海舰队把一个一个歼灭。所以你看现在这几天的时候，在克里米亚的夜晚的地方来说，你可以看到非常多。我这是克里米亚。对，这到克里米亚晚上的时候就有非常多飞弹，这个所谓风暴之影的这个巡弋飞弹就打过来，乌克兰的就直接这样一个一个击中在这个包括说克里米亚港口里面的这个船只啊，甚至集中在克里米亚附近的油弹库，全部都把你打掉。所以目前为止来说，你看这个俄罗斯军方还是特别改的哦，原本的这个总司令来说是这个叶夫梅诺夫，现在把它改成是北方司令的前司令，把它改过来。为什么？所以黑海舰队损失太严重了。对，没办法，他们现在已经没有人可以指挥当地的这个军团。那当然泽伦斯基就说，我们当然要慢慢的攻击。所以现在其实宝杰是这样，现在呢，俄乌的这个战场呢，乌东战场来说，的确俄罗斯目前是领先的，甚至连法国都很，这个欧洲都很担心说，哎，在乌东战场搞不好会败。但是呢，在克里米亚战场这一块来说的话，目前为止是乌克兰他好像要想要攻这个克里米亚，所以现在反而是俄罗斯很担心克里米亚这个部分，所以现在双方就是互相在有你来我往的这个局面。那打到什么程度呢？打到因为现在不只是克里米亚，
现在俄罗斯也很担心说，你既然能够打到克里面，你可以打到这个500-600公里以上的这个射程的话，对，那搞不好你也可以打到我们其他的港口嘛。所以现在他们在怎么这个之前在这个黑海，现在在里海这附近来说，黑海港口还有很多港口里面来说，他们现在把他们自己本身的舰队呢，把它涂装，把它改变。你看，把它涂装什么？把它弄成这黑黑的，把它涂成黑色。涂成黑色的时候就开始说，把它基洛级的潜舰全部涂黑。对，把它涂黑就涂黑不起来。涂黑说，你不知道这个我是相关的这个所谓舰艇的这个状况，让你无人机可能判断不出来。另外，他们还装这个，他们还装所谓的这个防这个所谓笼子。你看，这是这种应对无人机，因为无人机可能可以攻击到这些地方。这些地方来说，是它可能潜艇最脆弱，就是这些玻璃围罩这个部分。他们还把它弄了，把它固化。把它强固化，这个就是它的剑桥啊。对，你打不了，因为这是你很有可能被攻击的地方。如果你攻击它的这个一般的潜艇的这个钢壳，你可能打不掉。对，他就用这样的方式，就直接把你攻击掉。所以现在等于双方呢，互相你要怎么打我，我怎么防御你，双方是你来我往的一个局面，大家都谁也不让谁的一个状况。所以说现在俄乌已经不是一个军事特别军事行动，已经变成一个战争状态。对，战争状态之后。大家杀得更狠了，因为什么？因为现在的北约都担心说，搞不好一两年之后呢，俄罗斯真的会打北约啊。如果真的乌克兰赢的话，他就会打北约。现在法国总统这个马克龙他是非常担心的。那当然了，拜登目前为止啊，好像也态度也强硬起来，所以这个的确是有点剑拔弩张的气氛。然后在这个时候来说的话，刚好就发生了一件事，因为美国的这个 B1B 的这个轰炸机呢，靠近这个俄罗斯的这个领空，就没想到俄罗斯就出动米格31就出来了。出来的话就是说，我们把你驱离开。所以你看，这个是可以，这个 B1B 是可以这个重型的轰炸，而且还有这个颗携带核子武器的。然后你来到这个地方，我把你赶走。所以显然，双方目前为止来说，从美俄两个国家，还有这 B1B 都来了。对，美俄两个国家，然后包括说像乌克兰跟俄罗斯，甚至俄罗斯跟北约，现在看起来的话，几方面来说的话，紧张态势都在拉高。所以因为这一次的ISIS 攻击这个俄罗斯的割据，反而让俄乌战场出现了一个急转直下，战情升高的局面。好，所以体会刚刚讲的，在这个割据院里面，俄罗斯受到攻击，现在 ISIS 都说那是他干的。可是普丁现在把所有的矛头全部指向乌克兰之后，两边的关系就开始急速的升温。我看到一个最恐怖的事，刚刚讲的俄罗斯他们其实共产党也把他们也有所谓的共青团这种青年组织。他们现在根本就把矛头全部放在乌克兰，而且感觉上要跟乌克兰进行一场殊死战争。对，这也感觉好像是普丁的一场阴谋哈，他把所有的矛头，就是音乐厅的这样的一个爆炸事件，或者是说这样的枪杀事件，那全部矛头指向乌克兰，而且他现在官方讲话说把这个事情呢，从特别军事行动升高到战争了。你知道，在我们国际法的观点来看的话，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点。那是什么重要？你知道什么叫做特别军事行动？一开始的时候，为什么普丁不用所谓的战争？为什么用特别军事行动？这就涉及到武装冲突法的问题。武装冲突法不会有中立法的事情适用。那现在如果他进入到战争状态的话，那就是会有中立法的适用。我简单讲一个例子啊，就是说今天发生这个斗争的情况之下，今天乌克兰跟俄罗斯之间这种叫特别军事行动的话，其他国家来帮乌克兰没事，这个叫没事。那结果这个俄罗斯他不会去刻意去攻击这些国家，对，因为这是背后在支持，因为他没有进入到战争状态。那如果说今天在俄罗斯定义成进入战争状态的话，那不好意思，其他国家你不是交战国的，你要守中立法，你要中立，你如果不中立的话，我俄罗斯就把你视为是敌人，也 就把你跟着打。你帮助乌克兰就是来对付我，也就是你站在乌克兰那边就是我的敌人。也就是说，普丁现在一直在讲什么事情？第三次世界大战可能爆发的原因就在这里。吓我！为什么会这么讲呢？你今天是想看看，如果说今天波兰他没有守中立，他去帮乌克兰，那俄罗斯就可以直接攻击乌克兰了。攻击波兰的，就不用再说只有攻击乌克兰而已。所以俄罗斯他现在故意要把事情闹大的原因，是因为如果他要进入在战争法状态的话，就会有中立法的适用。那其他国家不守中立，北约不守中立的话，全部都会成为俄罗斯攻击的对象。那现在战火整个蔓延到整个北大西洋的话，那你看世界大战不就爆发了吗？对。所以这个事情来讲的话，没有那么简单哦。可是他故意要把事情闹这么大吗？那故意事情闹大的原因是因为什么？因为他现在已经进入到他连任的任期了，不是吗？对。他接下来还有6年的时间可以来搞这件事情的时候，他可以全国总动员，可以把所有的军力，还有加上什么？你中国要不要跟我站在一起？
你北韩要不要跟他站在一起？伊朗要不要站在一起？在整个战争的状态当中，你如果不守中立的话，那就是我的交战国了，就全世界分成两大阵营。对，那也就是世界大战爆发的概念了。所以为什么对我们来讲的话非常非常重要？真的，他的讲话非常重要。如果把它定性叫做战争状态的话，就会有中立法的适用。那中立法的适用的话，你如果不是什么不站在俄罗斯这边，那你就是站在乌克兰这边。可是现在不是讲说英国的部队已经进去了，欸，是法国的部队也准备进去，是，而且现在刚刚讲的波兰现在也准备在进入这个战争状态，他将都在未来做准备了吗？对，现在传出有一个波兰的准将叫做马尔扎克，他说3月26号波兰政府说他是因为下班的时候自然死亡，结果不是，大家把这个时间对照来下来的话，可能这个准将死亡的时间点刚好就是俄罗斯在炮击基辅、炮击这个乌克兰的时间点，而在地下碉堡、地下指挥所，这个波兰的准将就死在那里。在波兰基辅的指挥所，那代表什么意思呢？波兰已经有把部队开进去了，只是说用个人身份开进到乌克兰这个地方来。那这个准将来讲，位阶是非常高的，因为他以前曾经从事过波斯尼亚的战争，也从事过阿富汗的战争，而且是欧盟的很重要的一个，以前担任过副参谋总长。那在欧盟军团当中当过副参谋总长的话，你知道欧盟他这些国家不会紧张吗？所以就为什么现在法国、德国跟波兰三个国家一直在开会？接下来如果说地面部队要进驻到乌克兰的话，要怎么去进行？对，那所以现在我来讲说，局势为什么那么紧张的原因，跟以往的情况不太一样的原因就在这里，北约要参战了。对，就是北约要参战。刚刚世聪讲说，可能在一年后参战，我不太会说一年后，可能一个月、两个月、三个月，大概就差不多。为什么呢？因为普丁现在准备在4月底5月初发动总攻击。那这种总攻击的情况之下，北约难道不会防范吗？你刚才讲。他现在不断的发生这个所谓的长程导弹，他现在的匕首飞弹、锆石飞弹都已经发射了。你说这只是他的起身炮，他大规模的战争要开始了。对，你没事，今天来讲，你重新去炮击基辅干什么？你重新去炮击这个乌克兰的重要据点干什么？对，这不是在两年前在做的事情吗？现在为什么重新在普丁在做这件事情，就代表说他的号角已经响起了。那号角响起的情况之下，可能有一个大规模的对峙战争，而，这个大规模战争可能会涉及到北约要不要派地面部队进入到这个所谓的乌克兰境内来对抗这个俄罗斯。那可能到最后来讲的话，这就决一死战嘛。那要不然是你输，要不然就是我活嘛。那到时候泽伦斯基呢，他的定位怎么样？所以现在应该有很多欧洲国家开始在检讨说，到底泽伦斯基你能不能打仗？你到现在为止为什么没办法全面的进攻？所以泽伦斯基现在要求表现呢，把黑海舰队不是要一个一个干掉吗？他黑海舰队是在这被北约质疑的状况下把他打掉的，不然的话北约干嘛再提供你相关的武器？然后而且接下来美国要进入总统大选的时候，川普讲那个话，大家不会担心吗？所以现在人家也认为说，为什么说两年前马克宏在那边调停说啊，大家不要打仗，现在两年后反倒是马克宏在那讲说，我要进去进入到这个战争的状态那个里面，那代表马克宏想要当王嘛，他想要当这个北约的这个领导者嘛。如果哪一天川普真的上来的时候，不太管欧洲事务的时候，那至少法国、德国他们就可以当作领导国来重新整顿这个地方。所以这件事情来讲的话，是一连串的这个脉络之下。那有人讲说这是普丁的阴谋，他就跟他当时要打车臣战争一样。有可能，因为为什么2002年那一次的这个歌剧院的爆炸，还有里面使用毒气等等这些东西，都跟那个2008年的车臣战争是有关的。所以有人怀疑说这一场说不定也是普丁自导自演。然后呢，接下来的话运用这一股力量，然后激起俄罗斯民众的这个愤怒，他才能够发动战争，全面总动员之后，然后对付乌克兰。你说。战争跟特别军事行动就跟你的动员有关系，是的，而且跟所谓的其他国家能不能帮助是有关系的，因为这个东西有点复杂。但是问题是说，就代表说其他国家要不要涉入这场战争，而这个如果涉入这个战争的话，那这些国家可能就成为普丁的攻击的对象。政治观点、独家内幕、国际趋势、财经焦点、重案解密、火线搜集。全方位爆内幕，话题不设限。我是张兆和。周一到周五关键时刻，周六周日决战关键，等你来上线。